保时捷 Porsche 旗下跑车属顶尖级别，速度毋庸置疑。这次碰上新鲜出炉的无人机世界速度纪录保持者，以 FPV 机进行挑战，上演一场激烈的速度较量，谁才是速度的王者？看这段影片前，要不要先猜猜看？赛道难度高，参与比拼的跑车为保时捷911 GT3 型号，可达时速312公里，由专业赛车选手驾驶。而新诞生的无人机世界速度纪录保持者 Luke Bannister 则戴上 FPV 眼镜，对竞速无人机进行飞行操作。比赛选址于英国境内资深赛道古德伍德 Goodwood 上山路段，当中9个急弯对赛车选手已然难度甚高，而树木、海豹等一系列障碍物则为急速飞行的无人机带来极大挑战，困难程度不相伯仲。飞手极致飞行控制古德伍德赛道，全长 1.86 公里 1.16 英里，跑车全速飞驰下，约需时50秒完成赛道。无人机虽然在是次比拼中落败，但影片中不少镜头均记录无人机追贴保时捷，更一度超越911 GT3， 完成时间相差不远，虽败犹荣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关注我们微信号客服号